岁暮阴阳，翠短锦，天涯霜雪，弄寒宵。洛尘是真的要我死？王爷，要是我死了，你会不会有那么一点想我？刚刚还没说结束你就走了，跟我回去，素儿还在等你救命。我再也救不了你心爱的女人，我快死了，真的不行。当初你逼我娶你的时候，你可答应过我，只要我娶你，我要你多少血你都会给。后悔了？徐婉希，我告诉你，只要你一天还是我洛尘的王妃，你就要给秦素儿血做药引。徐婉希，我不求你成为家务，我也不求你应对同僚，你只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这点小事你都做不到吗？君兮何兮，再见，我已所托非良人。王妃，您患的是咳血症，如果说经济修养还有一线生机，可如果你继续这样不顾身体，那恐怕三个月内定将性命不保啊。来人，徐婉。王爷，今天能否再缓一天？你之前的胆子很大的，怎么现在看见我这么害怕呢？你是在跟我谈条件吗？你当初逼我娶你的时候可不是这样的。就是你阴年阴日阴时的徐婉性。我要你的写作药引，你有什么条件尽管提。我可以给你写，但是你要娶我为妻。可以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我让你娶婉。王爷，你还是这般神医明相，却毫无半点怜悯之情。怎么？奴婢斗胆，王妃今日已经取过血了，若是再取，怕是身体撑不住啊。王爷，可否？这个碗太小，换大碗。偌大的陈王府，接受你照拂庇佑，可你就单单这般容不下我。王爷，王妃，我之前就和您说过要保重好身体。小莲大夫，您咳血症这几天发作这么频繁，您还在这么冷大半夜出去，你的身子是不想要了吗？小莲大夫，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清楚，没事的。啊，这是我为你重新调制的药，药性霸道，灼热，但是可以暂缓您的咳血症。王妃，您一定要保重好身子啊。多谢小林大夫。在下告退。洛尘，洛尘也是你叫的，你配吗？啊，不要！什么不要？你穿成这样，不就是为了勾引我吗？我没有。你不是想做陈王妃吗？陈王妃是要成宠，不知道吗？还是说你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目的？洛尘，我疼！洛尘，你有什么资格拒绝我？洛尘，你既不爱我，为何又不放过我？
多亏小莲大夫的药，希望还能撑过些时日吧。你干什么呢？三更半夜不睡觉。吵醒你了。你这么大的声音当然会吵醒。玄星，你平时就像个木头人，今天还会假装虚弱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不要在我面前耍花招。玄星，我能留着你一条命，但是我最后警告你，不属于你的东西你不要痴心妄想。王爷，王爷。姐姐醒了，太好了。多谢姐姐又救了我一次。听说陈哥哥这次让你放了好多血呢。哎呀，这血做的药丸子就是腥，可腥的我一晚上都没睡好。不过还好有陈哥哥一直陪着我。陈哥哥说了，我吃药吃的太难受了，所以他特地早起给我去陈东的铺子买蜜饯了。姐姐，你尝过那家的蜜饯吗？那是陈哥哥让他们按照我的口味特别调制的。你看我怎么又说了这么多。来，姐姐喝药吧。徐婉熙，我只恨我放你的血放的还不够多，你快点去死吧。素儿，陈哥哥，放肆！徐婉欣，你干什么？不是，王爷，我没有用那么大力气推他，是我的错，都是我自己不小心。我还穿了新的衣服来看姐姐，都是我不好。他刚才说我怎么不早点去死，我被吓到了才不小心推了他。我没有。我怎么会这么说呢？姐姐是我的救命恩人啊，没有姐姐我也活不了的，我怎么可能看着姐姐去死呢？我知道是姐姐，姐姐觉得我是个累赘，她觉得我影响了你们夫妻二人，所以姐姐才盼着我早些去死。我没有。从你嫁给我那天开始，你就应该知道你只有陈王妃的头衔，其他的你什么都没有。再让我发现你欺负苏儿，一定会让你生不如死。徐婉欣，今日算你命大。既然这么有力气，那就干活吧。稻叶箱子，从今天开始府里的叶箱都交给王妃了。洛尘，鲜花微雨下那个鲜衣怒马的少年王不过是我的黄粱一梦，爱上是我不甘。走遍天地，回忆你。